大专生将在今年三月重返校园，但有鉴于疫情居高不下，高等教育部将聆听学生的意见，考虑是否更改开学日期。一切宣布会在一个月前提前通知，好让学生做好安排。高教部长纳杜斯里诺莱尼今天在脸书贴文指出，高教部今早和国家教育咨询理事会举行线上会议时，已经讨论学生的意见和反馈。诺莱尼坦言，目前的单日确诊病例已经突破4000大关，情况令人担忧。无论如何，他感谢学生们踊跃提供了各种意见。大专生的安全和福利将会是高教部在做出每一项决定的首要考量。